強制性能源效益標籤標準抽濕量 9.75 公升，廠方標準抽濕能力16公升，水箱容量2.4公升，操作制式電子控制，適宜操作溫度攝氏5至32，盛水箱容量公升2.4，水滿指示，自動除箱，時間掣，連續排水，機身體積闊 X 高 X 深毫米，467.3升號304.3升號194。